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Blue King。那点进这支影片的你呢，可能会有发现，我的影片怎么好像很多都不见呢？我跟你讲，它绝版呢。7月的时候比较多私事，那处理完之后呢，我8月比较有空，然后我就自己看了一下，那简直就是灾难，非常恐怖，所以它就下架了。当然是涉私人。然后，那你可能会想说，这么恐怖，你干嘛还要再拍 YouTube？ 因为大家现在生活习惯比较使用 Instagram 来分享生活，但是像我习惯拍影片的人就比较难用嘛，所以我就想到我自己还有 YouTube 这个社群平台，算吗？对，反正我就回来拍片。那接下来的内容会有些什么呢？就是分享自己的生活，像大型的那个社群平台一样。那可能你在 Instagram 或 Facebook 会看到别人在 po 什么东西，我可能就会 po 什么样类型的影片。总之跟以前的短剧可能会有点出入，因为做短剧太花时间，而且我觉得拍不是很好。那更让我惊讶的是呢，在我没有拍影片的这一段期间，有大概5个人问我说：“你以前的那个名字不是中二病 Blue King 吗？怎么变成黄凯翔了？”对，我当事人比你们还要讶异，就是这个数字也比我想象的多太多了吧？好，那总之这个原因很简单，那是因为就是现在都是远距离上课，所以老师会点名。那有一次我要去上课的时候，忘记切我学校的账号，我就用我 Google 账号去，然后事情就变成这个样子。Hello， 各位同学，大家好啊！那我们先来线上点名一下吧。那小明有到了吗？有。好，小华也到了吗？有到。好，那这位是中二病 Blue King 同学到了吗？我马上下线，真男人。总之还在点名，先把我名字改回黄凯翔不会错。哼，果然在世间只能使用人类的名字吗？反正我就赶快改一改，然后改完之后进去 Google Meet， 然后老师还说：“请问你是那个 Blue King 吗？”可以闭嘴吗？妈的！哼，硬要再讲一次，2次伤害。好，谢谢大家看到这边。那这就是我名字的由来，然后之后影片的类型。那你们想到什么有趣的人生点滴啊，什么都可以留言，因为大部分的人生点滴都比我写出来的剧本还要好笑，包括我自己。就这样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